去年第九十届奥斯卡金像奖最佳实境短片是《沉默的孩子》，而里面的聋人小女孩莉比无声却动人的演出，让许多人看了之后是印象深刻。而实际上，饰演莉比的这个小女孩梅西本身也是一个聋人，而这是她的手语名字。梅西出生在聋家庭，父母跟兄弟姐妹也都是聋人。不过和电影里莉比最后被迫放弃手语不同，真实的生活当中，他的父亲从小学口语，吃过不少苦头，因此没有强迫梅西，他想要学手语还是口语都尊重，只希望梅西能够快乐的学习。张着大大的眼睛，认真的看手语。电影中沉默寡言的莉比让人心疼。饰演莉比的梅西，其实他自己也是聋人。当初我在脸书看到有要公开甄选聋人小女孩，年纪大概在4到5岁左右，要去拍电影。我就问梅西想不想去，他很乐意，于是我就把他的资料 email 给对方。经过试镜以及一连串的甄选，从100个人当中筛选到最后挑中了梅西。当时感觉很兴奋雀跃，参与电影的演出让梅西对于演艺之路也产生了很大的兴趣，而让梅西勇于尝试背后最大的动力就是他的父亲。在电影中，小女主角最后被迫放弃手语，进入听人学校读书，也反映出多数英国父母对听障孩子的期待，要会讲话及读唇。不过由于梅西的聋人父亲查尔斯从小被迫学习读唇，受到不少挫折，因此他决定让女儿有选择使用手语的自由。我从小一直都是读唇，到了20岁才开始学手语，碰到现在的妻子跟她用手语交流，让我感到一种感动，之后手语就融入我心。如果她想要学口语，那很好，我会尊重她。她现在也很享受使用手语，重要是孩子们能感到快乐。我喜欢和聋人用手语聊天，我喜欢手语。目前梅西就读听人学校，但是有手语翻译员陪同上课。因为父母的支持，让梅西每天上课都很快乐，享受着学习的乐趣。梅西的父亲也希望透过电影《沉默的孩子》，让英国的聋教育有所改善，给予听障孩子学习手语跟口语的选择权。记者牛轩文，英国综合报道。